青岛的冬南，这个雄豹，青岛要雪，是这个雄豹，雄豹要难。青岛的气候啊，只有这个季节看到，你们可以看到对岸那个岛，雪茄岛，平常也是其他季节雾茫茫的，看不见，关键是比较低。青岛，青岛是应该也发现，青岛也发现。好了没？你俩在干嘛呀？ 你们要在说那个啥，你们那个叫什么？啊，就是在那个班里面。